很多留学生一落地就想着买一辆自行车，觉得环保健康，还能锻炼身体，好像是标配。但在新西兰生活一段时间后，你会发现自行车其实并没有想象中那么实用。首先是安全问题，新西兰地广人稀，很多道路车速快，车流大，专门的自行车道并不是每个区域都有。对刚来的人来说，不熟悉路况和交通规则，骑车上路其实风险不小，我自己就摔过好几次，膝盖磕得不轻。自行车车身高，一旦失去平衡，人是直接摔下来的，冲击力很大。其次是存放问题，自行车体积大，大多数人只能锁在屋外，新西兰阳光强，雨水多，长期风吹日晒，很容易生锈老化。更现实的是，自行车失窃率并不低，尤其在学生聚集区，一把锁根本不保险，买了没多久就被偷，真的很心疼。相比之下，我更推荐大家试试手动滑板车 scooter， 类似本地中小学生常用的那种，不是电动的，像在 The Warehouse 就能买到大约100纽币左右的款式，价格亲民。它最大的优点是小巧轻便，可以折叠，直接带进卧室或办公室，不用担心被偷，也不怕风吹雨淋，使用上也很友好。滑板车重心低，速度适中，一旦不稳，双脚很容易直接踩到地面上，安全感比自行车高很多，学习成本也低，几分钟就能上手。实际通勤时，它比走路快很多，至少能快3到4倍，速度并不比自行车慢。